大家好，我是交通小王。这个热泵空调，很多网友私信我耗电量怎么样？我用前流表测的话，正常制热工作电流大约在6到7个电流。但是为了准确起见，今天我拿个专用的电表测一下这个空调2个小时的耗电量。现在室外温度大约4到5度，这个温度空调的制热效果是相当好的啊。咱们一会儿把空调设定到28度，测试一下耗电量。这个是我自己准备的电表，带空调插座。一会儿把空调的插头插到这个插排上，电表的插头插到电源上，这样就测出它耗电量了。看一下现在的电表证85514，一会儿工作2个小时，咱们减一下数字就可以出来2个小时的耗电量。这个是空调的插头，现在给它拔下来，插上电源插头，然后咱们把空调的插头插到插排上。现在插座的电源直灯已经点亮，马上就把空调打开。现在打到制热，设定到25度，再给它加3度，打到28度。现在外机正在预热，工作2个小时，看看耗电量有多少。这个空调是没有电辅热的，以前把内机拆开过，蒸发器上并没有供电的线，也没有加热管啊，全靠冷媒进行制热。而且这个空调的外机是带一个板换的，有蒸汽喷寒的功能，所以制热效果特别好，零下30度也没有问题。现在外机已经运转了，风呼呼的，粗管直接就烫手了，制热效果特别好啊。细管也温了，内机应该开始吹风了，转2个小时看看吧。现在空调工作了2个半小时，看一下室温，接近24度了。空调出风口的温度特别高，烤手啊，估计有60、70度。看一下电表的现在数字85553。一会儿咱们算一下耗电量。由于空调还没达到设定温度，所以一直高频运转，55的，离设定温度还差4度。现在粗管手都不敢碰了，有70、80度。细管热了，细管也感觉特别烫了，制热效果太好了。现在空调已经关闭，刚开始是85514，现在是85554，说明空调跑了4度电，2个半小时跑了4度。大家算算1个小时多少度吧。如果继续用下去，耗电量还会更低，因为我设定的温度比较高，让空调一直没停。正常设定25度，空调频率就会下降。而且如果再工作1个小时，估计空调的耗电量会更低，因为那个时候已经到温度了，室外机就低频运转了。刚才算了一下，1个小时耗电量1度半左右。说白了，外机压缩机加上内外风机，工作总功率1500瓦，1个小时1度半，还是比较省电的。像普通一个挂机工作的时候加电辅热，接近2000瓦的功率。这个空调大 1.5 匹的1500瓦的制热功率，还是比较省电的，而且制热效果特别好啊。这个房间接近30平了，可以拉到25度，而且只开了2个多小时。大家觉得这个空调耗电量怎么样？专门为制热打造的空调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